台积公司2006年全面启动绿建筑计划，采用美国 LEED 与台湾 EEWH 绿建筑标准，规划兴建先进晶圆厂房与办公大楼。除了是国内第一家荣获 LEED 认证的企业，屡次获颁 LEED 黄金级与 EEWH 钻石级标章。目前更拥有国内最多绿建筑建物的肯定。台积公司将绿建筑的精神延伸发展为绿园区，整合新竹、台中及台南厂区，成为3座绿园区。这是首开台湾企业之先。绿园区的特色需全面规划检讨，让基地达到最佳化的能源共享，减少成本及设备共用，避免资源浪费，有效节省能源、水资源与废弃物减量再利用。相较于10年前，单位晶圆全氟化物 PFCs 减量92%，制程耗电量降低47%，制程耗水量减少56%。为落实生态绿化，我们将绿地化林为整，活化自然景观，富裕生态，充分落实生态富裕与保护，设置生态池与环场渠道，池边采用多层次的绿化手法，同时吸引小型生物与昆虫宜居，塑造最佳的生物栖地。生态池景观水源来自屋顶雨水与空调冷凝水的回收，减少55%的自来水用量。厂区设置太阳能发电系统、雨水回收系统，充分利用大自然提供的资源，运用绿化设计概念，让员工享受休憩放松的空间。引入绿化概念至室内的挑高中庭，一座座如瀑布的巨幅绿色花布，缓和紧凑的工作气氛，营造激发创意的想象空间。建筑上采用回收高炉水泥的混凝土，同时采用轻量隔间墙施工法，设备管线的配置都以明管式设计，降低维修时的破坏。高反射面砖应用于厂房屋顶，减低蓄积太阳热量所产生的热岛效应，每年节省电力达6万度用电。厂房与厂房之间设计连通管桥，跨区连结，以无尘、洁净环境的自动输送系统，有效提升晶圆运送的效益，降低交通运输所产生的排碳量。办公大楼外墙采用 Low-E 玻璃，阻绝外部热源进入室内。室内装修大量使用绿建材、低有机涂料及粘着剂，严格控制室内空气品质，减少生病大楼症候群发生的几率。办公大楼设有智能控制系统，如照明控制器、夜间空调启动开关、二氧化碳感测器，大幅降低各项能源的浪费。同时，在繁忙楼层间设计开放式楼梯与单向电扶梯，减少电梯过度使用。台积公司平均制程用水回收率达84.6%，节水措施每年为公司节省下新台币7.5亿元的成本。无尘室首创空气回收系统，每年额外节省100万度用电，设置 TMAH 废水回收处理系统，制成废水再利用，收集废热取代传统锅炉的加热功能，取消锅炉出设成本达新台币5600万元。另外，利用热泵系统吸收机房废热产生热水，提供健身房淋浴用途。提供员工上下班交通车
厂区区间车、电动车，鼓励员工共乘与使用自行车，设置汽车共乘与自行车专区，每年可减少9570公吨汽油燃烧，大幅降低二氧化碳排放量，约当于10座大安森林公园一整年的吸附量。全公司废弃物分类回收比率达92%。台积公司坚信，企业社会责任是促使社会向上提升的力量。我们承诺环境保护是企业社会责任重要的一环，主动分享节能实务经验，缩短产业界的学习曲线，积极带动上下游供应链，促进产业界与环境资源的良性改变，共同为绿色生产而努力，提供绿色产品及服务，深耕绿色永续的价值。